我一时也不知道怎么安慰他，可当我朝那个无底洞看去时，我的眉头皱得紧紧的，因为那些尖锐的叫声已经临近。我猛地看向不远处的出口，扶起古苏雪，急道：我们走，这里不安全。当我想走过去捡起同色古剑的时候，李旭竟然从地上爬了起来，而且手里还拿着家伙，朝我疯了似的冲来。朝木，你今天必须死，必须给我死！此刻我的脸色是极其的阴沉，我赶忙放下了古苏雪，迎上去之时，一招就将李旭手中的家伙给打飞，一拳一脚不但躲过了李旭的胡乱攻击，还将李旭直接打趴在地上。或许他根本就没有想到我这么能打，一下子就被我给打懵了。虽然现在的我很想好好的教训他一番，可现在的情况不允许我待在这里，所以我快速的捡起同色古剑，扶起古苏雪，朝着那个出口走去。这个出口竟然是一个又长又大的阶梯。当我扶着古苏雪走上阶梯的那一刻，无底洞的那些东西终于出现了。无数拍打翅膀的声音，尖锐的叫声充斥整个区域空间。我与古苏雪心惊地转过身去，看见在无底洞的洞口飞出来一群黑压压的大鸟。说是大鸟，当我看清楚它们的模样后，我震惊地发现，这又是一种我从来没见过的生物。它们的个头和老鹰差不多，拥有老鹰一般的翅膀，却拥有像蝙蝠一样的身体，头顶还有2条长长的发须，和石室里的那只大块头生物一样，属于四不像的未知生物。我没有立刻就跑，因为我知道，如果这些生物想伤害我们的话，以他们的速度，我们根本就跑不了。我只是将手中的同色古剑握得紧紧的。这些大鸟飞出来后，就在这个区域内盘旋。被我打趴在地上的李旭惊恐地站起来，手里又拿起了在极刑器具上取下来的家伙。不，这是些什么怪物呀？这些又是什么怪物？李旭仰着头，转着身，步伐混乱。我知道现在的他一定极度的恐慌。他拿着手里的家伙对着那些大鸟一通的乱挥。幸运的是，这些大鸟出现后并没有对我们发动攻击，但是下一刻，那些大鸟似乎被李旭的举动给激怒了，竟然全部扑向了李旭。他们没有啃食李旭的血肉，而是生生将李旭给抓了起来。一群大鸟将一个人给抓起来腾空，这一幕看起来诡异而不可思议。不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李旭疯狂的吼叫，陷入了极度的惊慌中。没有任何的预兆，那些大鸟竟然将李旭丢到了无底洞里。随着一声凄惨的喊叫声响起，李旭消失了，掉进了那个无底洞。我可不认为李旭那个王八蛋还能活着。很简单，毕竟他不是我，他没有异于常人的好身手，异于常人的心理素质，还有身体素质。解决了李旭，我以为那些大鸟接下来的目标就是我和古苏雪，所以我将手里的同色古剑握得紧紧的，已经准备好拼死一战了。但没想到的是，那些大鸟在这个区域盘旋了几圈后，竟然飞走了，无视了我们，然后朝那些迷宫一样的走道飞去。看他们的样子，好像并没有成群飞去，而是分开。我握着同色古剑的手顿时就松了，悬着的心也松了下来，扶着古苏雪有些无力地瘫坐下去。刚才的攀爬耗掉了我大半的体力。你没事吧？我将古苏雪从自己的怀里扶了起来。古苏雪已经不哭了，但脸色很难看。也许是刚才的花容失色，导致现在的她非常憔悴狼狈，身上的衣服被撕得破破烂烂的。我就知道你还活着，一定会回来救我。
你没让我失望。古苏雪看着我的眼神满满的都是崇拜与感谢，我露出苦笑，问道：你为什么这么坚信我还活着？一股信念，从你出现在我眼前的那一刻，我就有这股信念。你一定是我等了很久的那个人。听到这句话，我微微一愣，装傻说道：啊，信念？你就不怕我也是坏人，把你给玷污了，把你害死在这里吗？古苏雪笑了，笑得很凄美，说道：如果这样的话，死在你手里，我也心甘情愿了。说完，古苏雪轻轻靠在了我的肩膀上，而我却不知道该说些什么，因为此时此刻我想到了小珍，也可以说这些天里我无时无刻都在想着她。一想到她为我着急担心，想到她被那些坏人抓走陷入危险，我就觉得一阵的心疼。说到信念，也许小珍就是我的信念吧。如果没有这股信念，想必我也活不到现在。相对无言中，古苏雪开口了：长木，你知道吗？我从小就被捧在手心里，我的一切家里都给我安排好了。我从小到大过得都不自由，都不开心。最后我终于跳出了这个手掌心，过自己想过的生活。一直以来都没有任何一个男孩子进得了我的世界，入得了我的法眼。当然了，他们之中优秀的人太多了，可却都不是我喜欢的。我总盼望着有一天，在我进行考古工作的时候，在我遇到危险的时候，会有一个从天而降的男孩出现。这个男孩异于常人，他会拿着剑挥杀敌人，将我救出去。他会是我等待许久的王子。我不奢望他会骑着白马来娶我，我只奢望他会带我离开这个喧嚣复杂的世界。这个心愿我从来没有和谁说过，因为我知道这个心愿很傻很傻，根本就不可能实现。但是现在好像实现了。我默默地听着古苏雪诉说，如果我现在还不明白古苏雪这些话的意思，那我可就真的太笨了。但是自己有几斤几两，自己还是非常清楚的，心里也非常清楚的知道，自己和古苏雪完全是两个世界的人，我和他根本没有可能。或许在我心中只有小珍一人的位置，根本就容不下其他的人。我站了起来，说道：我现在是拿着剑没有错，但我知道我却不是你心中的那个王子。古苏雪，我和你也许就是两个世界的人。古苏雪也站了起来，她仰着头看着我，倔强道：不，那个人是你，一定是你。如果这一切都不是梦的话，你就是我等待了许久的那个人，那个不切实际而又真实存在的人。我微微闭眼，深呼吸一口气。我知道现在不是说这些的时候，虽然有这么一位豪门千金小姐爱上自己，自己应该觉得激动兴奋，但对于现在的我来说，这并不是一件好事。我们现在应该想办法去救林教授他们，而不是在这里说这些。我的语气变得很平和，也不想和他继续说这些，因为我知道，如果我能活着离开这里，想必以后都不会再见到这位豪门千金小姐了，因为我只能是一个盗墓贼，一个需要去解开许多谜团的盗墓贼，一个隐隐觉得自己身上背负着特殊使命的盗墓贼。不等古苏雪开口说些什么，突然在我们对面传来了巨大的响动，让我们站着的阶梯一阵的摇晃颤动，这种声音就像是沉重的脚步声，就像有什么巨大的怪物在地宫里走动破坏一样。古苏雪又慌了起来，但她没有害怕到往我怀里钻，说道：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事？长木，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？怎么回去救林教授他们？李旭已经死了，
手机还在吗？我急忙问道。古苏雪身上的衣服都成布条了，她慌道：手机刚刚不知道丢到哪里了，我双眼一眯，这里虽然没有走道里那么黑，但我可不认为古苏雪能看清什么东西。想离开这里，我必须要有可以照明的东西。我的视觉虽然强悍，但没有强悍到可以看清楚布置机关的地方。现在传来的巨大响动，我隐隐觉得那些在石室内的大怪物似乎真的活了过来。你在这里等我，千万不要乱动。我急忙说了一句，就冲到那些极刑器具中，想要找到手机。长木！古苏雪惊叫一声，却来不及跟上我，也只能听我的话，待在原地不动。闷重的脚步声越来越重，晃动也越来越大，甚至响起了野兽般的吼叫声。在晃动中，我终于找到了古苏雪的手机，只是有些奇怪，李旭的手机竟然没有了踪影。当我打开手机手电筒照去时，我瞬间就目瞪口呆，因为我看到了怪物。在石室内挂在墙壁上的巨大怪物真的活过来了。他直立行走的时候不断捶打旁边的石壁，他拥有一口恐怖的獠牙，唾液还不断地流着，那双睁开的瞳孔竟然冒出红光。更重要的是，在他左肩上站着一只大鸟，那些大鸟分明就是从那些无底洞中飞出来的大鸟。大鸟的眼睛竟然也冒着红光，